缅甸的毛蛋棉，这是到妙瓦底大概100多公里啊。怒江。看了一眼菜单之后，我是一言难尽。这种15000啊。这小兄弟你怎么会说中文啊？缅甸的香蕉特别便宜啊。这什么地儿？哎呦！之前老有人说什么毛蛋棉是什么公海医疗船，真算了吧，我谢谢你了啊。这块是缅甸政府军控区啊，现在果敢那边在打仗，小规模的冲突吧，跟这块没关系，离了108000里，啊，但是距离这边100公里左右就是泰缅边境，就是妙瓦底那边。妙瓦底我认识人有缅甸人，他们都是随便过去的，对缅甸人没什么问题，不让外国人去。而那个妙瓦底口岸现在只对泰国人和缅甸人开放，不对第三国人开放。就你查一下亚太城的老板是哪儿人就可以了。这些搞电诈的啊，现在在果敢和佤邦应该会少很多了，但是在泰缅边境妙瓦底那边应该还是有一些，也不会太猖狂。我先告诉你这是什么，这是多扯。这是我现在的蓝点是我所在毛蛋棉啊，旁边是怒江啊，就是萨尔温江，这边一路到海边还要很远呢啊，大概有个40-50公里啊。你这毛蛋棉说毛蛋棉是公海医疗船啊，你多少有点意思啊。然后这边到妙瓦底是77英里啊，就2个小时49分钟。这是到妙瓦底大概100多公里啊，就是这块沿途有很多关卡，你要是过去，除非你黑着过去，要不然你是不能过不去的啊。你要不是什么正经人啊，去那儿能干嘛？对不对？是吧？这是怒江边萨尔温江，你看看这离海有多远呢？我真服了。哎呦，真是谁传的呀？缅甸的毛蛋棉啊，它后面就是萨尔温江，也就是怒江啊。然后它对面有一个天后宫，华人的地儿啊，多静谧。你看这块有一座桥啊，就这个位置。然后这边是大陆，这边是连接这个岛的。这岛不小啊，但是也是怒江。怒江在这边，在国内那一段也是黄色的水，在这儿也是。看来杀的虞姬挺多的呀，怒江。其实想去这座岛上玩玩，但是有点远，这走过去太远了。然后萨尔温江江边，大家在滋着，舒服啊。毛蛋棉，小货车，哎呀，这种感觉特别好，你知道吗？就觉得很舒服，没有那么喧闹，不像仰光，但是我还是喜欢仰光啊。你买什么呢？不知道。出租车。旁边小孩在玩耍。哎呀，这边还有一个公园啊，姑娘在这儿拍照，还有小棕榈，挺舒服的。远处的一条小船，怒江，靠山吃山，靠水吃水。这个人像是在捕鱼啊，手摇的船啊，哇，好酷！戴这个渔夫帽在怒江江上，真帅！我看了一眼菜单之后，我是一言难尽。兄弟姐妹们，我实话实说，我真的看不懂。我这个翻译也用不了，那我就随便就点了一个缅甸的国菜莫辛嘎，加了一个这个东西。这东西我不知道是什么，还挺好吃的。然后他们家莫辛嘎不错呀，还有蛋呢，这一个才1500，然后才3块多钱啊。是这什么东西？好像是。够味儿。在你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你就叫莫辛嘎就可以了，没有什么选择。鱼汤米线，这个底线不会太差哦。我以为是春卷，其实不是。他们家这鱼汤米线味儿不错。
加了点这个豆子、排叉。就我刚吃顿饭2300缅币，也就5块3人民币啊。你看这个餐厅多讲究，餐厅都是实木的桌椅，环境非常的好啊，感觉很不错。啊，这图尔可纳柴小哥，哎是，我也没见过外国人啊，都在那看着我。餐厅环境真的不错啊，很舒服。缅甸的香蕉特别便宜啊，你看这儿这一大排全部都是香蕉，这个好像阿亚西啊，创业500、800。缅甸这边卖这些东西还是蛮便宜的，香蕉啊、柚子啊、椰子，还有这个山竹，还有榴莲，到季节都不贵。市场不是特别的大，也不小，现在人少，中午一般大家都不来，都是晚上下午来，里头挺大的呀，啥都有。毕竟是毛蛋棉嘛，这是特纳卡的磨盘，看到了吗？柚子，毛蛋棉的柚子特别出名啊，毛蛋棉柚子是一宝。虽然太热，大概34、5度吧，所以人比较少啊。晚上、傍晚这块就人就多了。这儿有一个印度教的寺庙哦。毛蛋棉也很多元化。毛蛋棉说是缅甸第3大城市啊，仅次于仰光和曼德勒。毛蛋棉人口密度还是可以的，昨天看确实人不少。这是这种槟榔叶，明白吧？这以前在182几年到185几年的时候是缅甸的首都啊，后来迁到了仰光。这边以前是第1大港，所以是老首都，然后现在没落了，但是也还可以吧，相比很多城市这还是有底子的。这边电力还是可以的啊，你看这块建筑也都是英式建筑，就是太热了。10月份34，我觉得服了。我前面是毛蛋棉的鱼市场，迎面而来一股鱼腥味儿啊，这市场真不小啊，好多人来买鱼，各种鱼，鱿鱼。什么都有。虾，哇，这种多少钱？哇，这个市场真大，味儿有点重。看他们的带鱼，这种15000啊，还有35，那当俺的1万嘛，俺这的1万，这个1万啊，1万俺这的1万，1万 kilo，OK。这小兄弟你怎么会说中文啊 ？Why you speak Chinese？Chinese，OK， 拜拜。我惊了，那小哥能说2句英语、中文，1万，给我整懵了。小哥的笑容，你看多阳光。这缅甸人的笑容他不假，你知道吧？缅甸人笑是真笑，他真的是不是假笑，不像好多地儿人都是假笑。打个摩托车上岛啊，OK 了，上车出发。哎，他这儿不给头盔了，走起。稳一点，要抓住。这段挺远，其实就是想过一下那座桥。那座桥很长啊，这座桥在缅甸都是很长的一座桥，然后能纵看怒江。这是连接大陆与这个岛的桥啊，没想到修的还不错。下桥了，我上岛了啊，这感觉就是一个村儿啊。然后刚才那个摩托车司机跟我说：“你是来岛上干嘛的呀？找你朋友来？”我说没有，我说随便走走。然后他懵了一下，然后我下了摩托车，我现在也懵了一下，这什么地儿啊？这你说它是个镇子，它也不算吧，真是一个村儿。我在这个小岛上，庙不是特别大，但是这个塔在缅甸是真的有特色。这种塔在缅甸很少见啊，是银色的塔，其实不多的，一般都是金色的。在缅甸真的是处处可见佛塔，每一个村儿、每一个镇
肯定都有许多佛塔。这是也是万塔之国了吧？缅甸得算，万塔应该都不止。随手一看，那边又一座，这边2座。现在又打了个摩托车啊，就是晃了一圈。现在要去火车站，看看能不能坐火车吧，体验一下毛淡棉到仰光的这段。萨尔温江，也就是怒江，对缅甸人也非常重要的。很多大城市，克伦邦的省会帕安、孟邦省会毛淡棉，包括果敢那边，都是在这条江边。加油！我都加了不加油。喂，好嘞。